苏源 ，cosplay 啊，没听说有这节目。我邀请了娜娜过来，一会儿要给她一个惊喜。你约了 Lisa？你不也邀请了林沃老师？哎，听说那小子主动搬出去了，你是不是开心得很啊？传这样是要干嘛呀？看见那个钢琴了吗？你要弹？我不会弹琴，但是我会拉二胡。什么？我爸小时候吧，不是太有文化，没读太多书，所以说就想找些这些传统文化来包装自己。缺什么补什么吧。从小让我什么写字啊、舞大刀啊，还有就是拉二胡。要不是我跟我妈据理力争啊，这会儿估计我就得上去吹唢呐了。你也挺不容易啊。确实是这样。不过说正经的，我呢跟这个钢琴师已经商量好了，一会儿12点整的时候，我们俩会一起合奏一曲，然后突然跪下来把玫瑰花给吴东娜。你说他到时候肯定激动的鼻涕一把泪一把的。苏源，这中西合璧，听起来挺有创意啊。大家还记得吧？这回你输定了。其实吴东娜也挺不容易的。什么？没什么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们公司的新晋吉祥物啊？是我。苏源？嘘，别让别人听见，我要给娜娜一个惊喜。娜她没来啊？为什么没来啊？她临时加班没跟你说吗？哦，我手机忘在休息室了，我找她去了。哎，这个我得拿走。娜娜，我这个算不算是穿越到动物园了？看来我的伪装已经出神入化了，一整天都没认出啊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陪你跨年啊！我本来还给你准备了钢琴和二胡的协奏曲呢，要给你个惊喜。幸好你没有表演这2项。谢谢你。好了，饿不饿？去吃饭。你不是要加班吗？霸道女总裁今天想破例撸个串，怎么样？走啊！果然霸道。